世界上跑得最快的男人，博尔特的脚看了令人心酸。做运动员是有一定的时间限制的，毕竟随着年龄的增长，往往会出现心有余而力不足的现象。图中这双乌黑瘦削的脚正是飞人博尔特，对他来说，属于他的时代已经过去了。看看博尔特以前的比赛，与其他运动员不同，他从来不穿袜子，不过这样会影响他发挥吗？即使对于比赛可能没什么影响，但是还是会一定程度损坏脚的健康程度。看看他的脚底坑坑洼洼的，看来跑的时候滋味一定不好受，在长期的训练和比赛中都会或多或少有受过伤。其实不只是他，运动员在训练的时候都会受点伤，运动员也十分不容易。这是2009年博尔特留脚印作为纪念时的照片，结束了田径赛场，再次出发的飞人将会征战哪里呢？让人思考。